我知道香港演员有钱，但没想到竟这么有钱。90年代便用上了微波炉，客厅中的一台座机电话更是刷新了我的认知。这段珍贵影像拍摄于1995年，记录了香港演员陈彦行真实生活状态。作为 TVB 当红小花旦，陈彦行凭借超高颜值，迅速在娱乐圈爆火，身价也水涨船高，故而有着极高生活质量。在购物结束后，陈彦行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家，难以想象，陈彦行90年代便用上了电冰箱、微波炉等高端电器。同时期的大陆农村恐怕都凑不出一台电视，而陈彦行家中便已凑满3大件。毫不夸张地说，即便是30年后的今天，恐怕很多人依旧买不起这些物件。在简单休息后，陈彦行又来到了卧室。当打开衣柜的瞬间，即便是见多识广的记者，瞬间都被震得目瞪口呆。在那个月薪不过500的年代，一件衣服价格至少50元，普通人1年能够买一身衣服，那都是非富即贵的存在。而陈彦行竟拥有满满衣柜的服装，属实让人羡慕不已。在挑选一套自己满意服装后，陈彦行又开始了化妆。果然人靠衣装马靠鞍，经过打扮的陈彦行美艳动人，看着便让人欲罢不能。以上便是香港明星的真实生活状态，对普通人确实是降维打击。